想要辗转于春秋，唯不舍爱与自由。穿过荆棘，越过几重高楼，千残过尽谁与有？愿历经世事跌宕，为天下苍生，忍不起最初的天真。誓言落地，深深刺心，天地可证。越黑暗中，越多误入星辰。远走过命运浮沉，偏向阳而生。年华一瞬，念作永恒。前路漫漫，心中有不灭的根，有一人在痴痴的等，有一人会将梦完整。订机票就同城，天天低价，想飞就飞。同城旅行邀你收看《灼灼风流》。他是北凉的大魔神，却是咱们南城的战神。可是南城的战神，于某些人眼中，那就是功高震主。天王殿下那么可怕，像我还是头大老虎。小姐，你还是别掺和进去了。我也觉得，这定京真不好待，步步杀机。咱们不过就想混口饭吃。客官，您的菜来了。诸位，谁来答题？我来。此人便是文榜第2的文世宗。沈惊鸿到定京之前啊，他独霸榜首，之后却5场连败于沈惊鸿。今日还能再上这个台，且不说文采如何，单这心性也非常人可比。虎者，凶兽也，养之则为患，除之而勿近。上人有仁心，贤者有大义。小可不才，自以为唯其义尽，所以治人。吾等读圣贤书，所学何事？为国效力，为上分忧。区一介寒士，也敢对定王殿下大不敬，怕是也知道这大老虎受伤了吧？大老虎受伤了？怎么受的伤呀？5年前在拒马河，定王殿下跟北凉军决战，陷入了包围，3万精兵死伤殆尽，就连定王殿下也是命悬一线。所幸的是啊，这大皇子带兵深入腹地，这才救下了定王殿下。不过话说啊，经此一役，这定王殿下也是伤得不轻，就交出了大半兵权给大皇子。文世宗怎么知道大皇子跟定王殿下不是一伙的？他们这么说也不怕得罪大皇子？那是因为你想的太少了，而他们想的太多了，你知道吗？他们以为定王殿下战败，乃是大皇子从中作梗，为的就是从定王殿下的手中夺权。他们脑子太复杂了。不过这拒马河一战，民间知道的也未必是真相。皇叔好像格外关注这个女巨人。我也只是推测，这雁城之战的时候，定王殿下还是心思缜密，智谋无双。怎么3年后的拒马河战役，他反倒就是贪功冒进了呢？小姐说的对，人怎么可能越来越活回去了呢？你看啊，这定王殿下已有如此功劳在身，又为何要贪功呢？
又有何功可贪呢？这是此其一。定王殿下对于北凉人的了解，已经达到了算无一策的地步。他又怎么可能在拒马河之战当中就如此轻易的中了北凉人的埋伏？这是此其二。袁成兵背叛了我们，咱们中埋伏了！最让我想不明白的，这战役都已经过去5年了，为何坊间还一直在流传，说定王殿下贪功冒进，骄傲轻敌？这是此其三，我怎么也想不明白。连一个女人都明白的道理，却有一群不识相的东西，天天在父皇面前聒噪。晨儿，小姐，刚才照你的意思是说，定王殿下并无错处了？贪功未必，但是冒进倒是有可能的。您跟定王殿下这么熟了？不熟不熟。这女子说的话太片面了。皇叔您以身作则，一统三军，那是多少人心中的楷模。哎，话说今日我是为了惊鸿公子而来，他却迟迟没有出现。哎，皇叔，您今日是为谁而来？为了一条杂鱼。听了这么多，还是文世宗说的好呀，有理有据，铿锵有力呀！快点！我看那沈惊鸿啊，怕是不敢来了吧？肯定不敢来啊！他怎么还敢来？诸位这般想念沈某，沈某怎敢辜负诸位的期望？原来是他呀！小姐，你认识他？不认识。惊鸿公子姗姗来迟，可是让我们久等啊！不知惊鸿公子对于今日的议题有何高见呢？对呀，惊鸿公子乃是状元之才，想必见解不凡，能令我等耳目一新。让诸位久等。沈公子，今日怎么来的这般迟啊？可是怕了？沈某刚刚扶一位老人家过桥，所以迟了。沈公子，你这是在开玩笑？开玩笑的，不是方兄你吗？沈公子，这里是论道的地方，可不是说笑的地方啊。文兄来的正好，在下有个问题，刚好想请教。沈公子，请讲。这天气乍暖还寒，文兄你打个扇子，不冷吗？文兄文采又那般出众，真可谓是文武双全，在下自愧不如。文武双全，文世宗啊！
有辱斯文，有辱斯文啊！没事。君丽，你快听听那人的嘴，比砒霜还毒。从今日起啊，这文武双全可就成了骂人的话了。这沈惊鸿别的不说，嘴先硬了，这是当御史的材料啊。他嘴是够毒的。沈公子既然是来答题的，何必先逞口舌之快？是啊，既然诸位这么捧场，在下献丑了。养虎为患，这题目出的不对啊！好大的口气！这些题可都是文坛大家出的。此言差矣，文坛大家也不乏欺世盗名之辈。养虎为用，一个用字写的是铁画银钩的，此人果然是胸中有沟壑，惊鸿绝艳之人呐。居弟，笔墨，我也要答题。养虎为用，这用字何解啊？既是猛虎，如何能为用啊？沈公子怕不是危言耸听吧？寻常人胆小，养虎自然为患。陛下无所畏惧，虎自然能为其所护。可是老虎凶猛，伤了人怎么办？只要遇虎者心怀大智大勇，自然可以驯服猛兽。好比齐桓曾任用射伤自己的管仲为相，富国强兵，最终成就霸业。说到底，虎的凶猛是本性，并无对错之分，而人的畏惧才有错。自己无能，还揣度陛下，这题出了何用啊？说的太对了。公主美女，这沈惊鸿就这么走了？小姐，我以为你也要准备下去应战呢。果然是个气度不凡的人物啊，只是也太会拍马屁了。若再无人对垒，那今日的榜首便还是沈惊鸿。这养虎为用，一下子把所有人的马屁都拍上了，我真是自愧不如啊。小姐，你别这么说呀，你也很会拍马屁的。你好好学学，都拍到我马腿上。啊，小姐，哎，我就不应战了。这文征楼，只怕是有些背景的。小姐，我这愚笨的脑袋瓜，我真的追不上你啊。没事儿，你慢慢追。养虎为患，能出这样的题，实在是太危险了。敢这么出题，这背后必然是有所倚仗。更有甚者，是受人之命放题。不对，这也不太可能。放出这样的题来，又有什么好处呢？
走了。文征楼连个馒头都这么贵，以后再也不买了。这跟屁虫，小姐，着实难缠。我昨日刚借了柔家公主的事，没想到今日她又来了，这下不好办。小姐，别挡路。哎，定王殿下。没想到今日在这儿还会碰到定王殿下。走走走。把你的小聪明用在正途上吧。哎，定王殿下，定王殿下，今日这文征楼出的题目如此大胆，小人之前一直是百思不得其解。此时此刻，突然茅塞顿开了。来了文征楼，却不上台宣讲，这有点不符合你追名逐利的个性了。神仙打架，殃及池鱼，小人只想升官发财，可不想受牵连。再说了，如今京城有了沈惊鸿这号人物，其他人想要扬名，那可就难了。就怕是扬名不成，反而成了文武双全之辈了。你追上来，就想跟本王说这些？小人是定王殿下的人吗？行了，你不要信口雌黄了。穆周华，你口中可有半句实话？我还说是本王的人，你算哪门子本王的人？小人，误会，误会。定王殿下，什么？你跟我说说，这皇叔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？那个人也是知县找来的？钓鱼，区区杂鱼，皇叔竟然牺牲至此，还当真是委曲求全。若不是本王打听到此人的下落，怎么会知你如此攀附本王，只是为了一己私利？我劝你收起自己的小心思，本王不会要无义之人。为一己私利，就一定有错吗？女子就一定要成婚嫁人，就不能实现心中抱负吗？定王殿下，您奏请重开女子恩客，可是您知道，您面前这位女举人，光是走到这文征楼前，就已经用尽了全身的力气。是，君子坦荡荡，小人长戚戚，但是小人为了生存之路蝇营狗苟，就一定有错吗？您问忠心，您看，这便是小人的答案。若是为国冒进，那是英勇无双之人。这虎心性勇敢，却还为国为民，与其去养，不如放虎归山林。入可镇住猛兽，出可威慑四方，这才是虎得其所。
你不冒进吗？执剑在。送他2人回去。是。车管事，走了人都。车管事，这定王殿下是何意啊？哎呀，这戚小姐果然是个妙人，快跟上，找到她的住处。走。不要紧啊！看我这方面。我可能。看我队啊，都有。不要紧，每人都有啊。伙计，这冬天一过，我光要点夹的，不要棉的，可以吗？这价格已经很便宜了，再说过2天，说不定还要到春寒呢。您说是不是？啊，您说的也是。我就要2包大人的。好嘞，来2包大人的啊。谢谢啊。慢走啊。来，下一个。谭伯父，不敢，小人是草民，承担不起王爷这样的称呼。为何不要小孩的衣服？小虎，小虎，他怎么了？我家小虎得了伤寒，上个月走了。为何不告诉我？小虎是谭林唯一的孩子。找你干什么？谭林跟着你，不也死了吗？王爷有圣药，3万苍梧军救活了你一个。出征之前，我病在床上，让谭林不要去。这孩子死活不同意。我拖着病体到王府去求你，你怎么说的？你说你把谭林全虚全影的给我带回来了吧？啊！谭林可是我唯一的孩子，你带回来了吗？带回来了吗？皇叔，见过皇叔。皇叔今日怎么来积善堂了？刚巧路过，你忙你的。看来皇叔的身体还未痊愈。跟父皇一样，郁结在心呢。没想到这定京的积善堂开业第1日，就有这么多人上门求助。下一个。
公主，各地积善堂的账册这2日都送过来了，请您过目。关于各间积善堂在过去1年内的银钱、粮食、木材、布匹、纸笔、草药的消耗都一一记录在册。接见了3000余人，开办了10间学堂，约500名学子入学。公主，那些受到帮助的贫苦百姓和寒门学子都对您感激不尽呢。天下贫苦之人千千万万，积善堂能帮的也不过10之1耳，何况这并非我一人之功。这话以后莫要再提。是。汴京积善堂开办不久，人手尚缺，你需多招些人来。是，教养孩子、代写书信，还有些重活杂活都缺人，奴婢多贴几张招工启事。尤其是教书先生，眼下偏院就有好些孩子在学着读书写字呢。跟我回家！爹，我求求你了，让我读书。回去！我不回去。跟我回家！爹，我求求你了，让我读书。读什么书？家里哪有那个闲钱？走，让他留下吧。这里读书无需花钱。女孩子读什么书啊？早晚都得嫁人，家里还有一堆活等着回去干呢。我想读书，想认字。他留，你走。本宫想给他一个读书识字的机会。你是柔家公主？以后留在积善堂，就不用再怕了。带他去吧。是。走吧。我看到此书在招工，便想来碰碰运气，没想到运气真的不错。公主，您是何时？在沙地里写字跟在纸上写字终究是不同的，你不必这般减少。积善堂已经记了在下许多，笔墨纸砚都不便宜。那你以后也要在沙子上答卷吗？走吧，以后都到书房去练字。许久不见，你成熟了许多。许久不见，公主确实一点都没变。感觉还是不太多。时间差不多了，你们该去吃饭了。谢谢公主，谢谢公主。没想到你会来积善堂教书。
青红得公主福泽，才能从那个闭塞小地方来到繁华的京城，所以也想帮帮其他人。马上就要会试了，你是状元之才，专心备考才是首要。放心吧，不会影响的。那本宫就拭目以待了。公主，后日福云寺将举办诗会，青红斗胆邀公主同游，不知公主意下如何？近日祭善堂事务冗杂，若是得空，也并无不可。那我就静候公主放假了。小姐，我开门去。小姐，哎，定王不是说要送我们到家吗？这还没到家呢。说的也是，送佛上西天，只送到门口可不行。不然你也可以吃了晚饭再走。我们家居丽的厨艺啊。你想干嘛？对啊，我只是好心。想感谢你送我们回来这一趟，至于这样动刀动枪的吗？小姐别怕，我在。没事，没事。好吧。剑已出鞘，必有高见。那你说吧。小姐，别以为这样你就当真攀附上了王爷，我劝你小心为上，千万别存着欺骗利用王爷的心思。直墨虽然看着凶狠，但他大多数时候只是吓吓人。可我不一样，我是真的会杀人的。吓死我！哎呦，没事吧？没事，小姐，我在。这定王殿下身边的人果然不好惹。快走！抱，小姐先进去。公子，来看看小挂件吧。这是当下最时兴的玩意儿。这丫鬟力气怎么这么大？方才险些没撑住，差点给王爷丢人了。好了，别生气了，我现在就去告诉直墨。不对，是定王殿下。还想告状呢你？忘了坊间是如何评价定王殿下的？坊间说定王殿下不能人道。哎，小姐，人道是什么意思啊？非礼勿听，非礼勿言，这种话。这种闲话万万不可乱传啊，不能瞎说。记住了？记住了。似定王殿下这种在战场上出生入死过的人，就我这点小伎俩，原本我也没想着能瞒过他多久。哎呀，只是居丽，我是真的害怕。你说，我只是个小人物，能活着谁想死呢？算了。只要能借他之势解决当下的麻烦，就已经很好了。我现在借到了吗？借到了呀。王爷，您的身体可大不如前了，今后遇事千万不能激动，一定要克制自己心事才是啊。心结难解，却非解不可。不然在黄泉路上，本王有何面目再去见那3万弟兄啊？另外，执剑曾经来问过微臣，可微臣行医数10年了，从来没有听说过还阳散这种药啊。微臣知道王爷对此事十分重视，我也旁敲侧击地问过其他太医，他们都说
未曾听说过这种药啊。历年来，太医院的药房你都查过了吗？查过，确实没有记载。木胡粥。哎呀，药方一事岂能胡诌啊？药方的比例那是有案例佐证的呀。那就有劳赵院士了。芝墨，帮我送一下。赵院士，请。木烛花。没想到七小姐居然住在花乡，怪不得小人寻遍定京城都找不到您的住处。您真是闷头办大事啊！周管事，我不知道您说的是什么。七小姐的事儿，小人不敢多问，只是接下来七小姐要去参加春闱，这婚事到底该怎么办呀？周管事嘴上说着不敢问，却什么都问了。不敢。小人呐，也是想要回去复命，庄大人那边还等着信儿呢。等什么信儿？等我一举高中，荣归故里，还是等着我为达官贵人办事，从此平步青云？这，我知道你最近一直跟踪我，心中也有所不解。可是刚才你也看到了，在文征楼门口，这定王殿下就是默许了将来我为他办事，这才特意让人送我回来的。要是这点你都看不出来，那周管事以后如何能在庄大人那里得到信任呢？这几日我是看明白了，七小姐绝对是能成大事之人啊！那是自然。周管事，哎，你也是个聪明人，多的也不必我提醒了。是得意后宅娘子，还是得意朝廷助力？我想，庄大人他心中自有分寸。你说对吗？小姐，你说周管事是不是真的放过咱们了？多半是放过咱们了吧。这个周管事以为我在为定王殿下做事，自然不敢苦苦相逼了。你别看我父亲是江南首富，但是跟定京这些大人物比起来，连只小蚂蚁都算不上。那他回去会不会乱说呀？传回去什么话，就要看这个周管事如何禀报了。居丽，你去把咱们之前兑的那5个银艇拿出来，明日一早你便去趟客栈，送给周管事，好生叮嘱他不要多嘴。不行啊，小姐，这可是你冒着风险赚来的钱财，你就这么送给周管事吗？送，只有送完了，我才能安心参加会试，才能真正的做到两耳不闻窗外事。相望雨潇潇，谁化作云烟飘渺，留下新的古道，做不完波涛。明明你知道，明明我明了，明明爱锁在眼底缠绕，为一个拥抱，用一生灼烧，在前方过尽里寻